哎，过来了，老铁，今天没去野采啊，给我的同城3号配套过滤去。他家那破玩意儿没事就死鱼，没事就死鱼，那水一直是崩溃的状态，你说可咋整？先溜达一圈啊，过来看看龟。我感觉我可能要掉龟坑里了，兄弟们。现在瞅这玩意儿越瞅越得劲儿呢。之前我感觉这玩意儿我瞅不明白，就全长一个样。你瞅这家嘚瑟。这个好看啊，我一直就比较相中这个。有没有老铁知道这叫什么玩意儿的？好不好养啊？就告诉我，我没准我就准备入手一个，太漂亮了。这肯定就是鳄龟了，但具体是什么种我肯定不知道。你瞅这纯出直勾的，开口了，跟着我手走。这也不管啥，小的时候都好看，长大就咧了，太大了，太宽，放不下呀。剩下的就没有什么太喜欢的了。他家这龟老了，你们看看，全是啊。我好像就养过一个火焰龟，剩下都不知道了，太多了，密密麻麻的。这几条鹤吻不错啊，兄弟们，挺大呢，还全高翻呢。我瞅了一大圈啊，兄弟们，没有原生鱼了，宽鳍鬣啥的也都没有了，就剩点鹤吻了。这大嘴唇子，这是我一直养了又想养的鱼，就一直忘不了，放不下它。哇哦，不错呀。这边的鱼市摊还有点原返鹤吻，但是都白费了，兄弟们，要不我就给它带回去了。你瞅瞅，这能把鱼养成这种程度，它也算是厉害呀，不是一般炮仗。不光是那小鲤鱼，这鹤吻都白点，多吓人！这一回水也没换过感觉。最后给老铁们看一款热带鱼，这个是不是叫什么直升机呀？反正就是清道夫之类的，也挺漂亮啊。异形，他们同称异形，挺大，我头回看到这么大的，不错啊。安排完事了，就是一个滴溜盒，兄弟们，里头有点滤材，支个水泵，整点过滤棉、培菌棉啥的就完事了。我感觉1米以下的鱼缸用上滤滴溜盒就完全够用，还便宜，还省钱，还好用，还好看，这属于4害。